制化热升华商品为何热门？四大应用带你看。热升华印刷技术因应用广泛且印制简单，成本低廉，广受市场的喜爱。即使是不同材质、形状的商品，都能够透过热升华印表机与适合的热转印设备轻松转印。特殊的升华原理也没有墨水浪费的问题，可帮助业主用低成本做出鲜艳细致的作品。热升华技术与其他印刷技术不同，它是透过墨水在不同温度下的状态转换而完成的。接下来一生将详细介绍热升华的印制原理是什么。一、加热专用墨水。热升华印表机会将专用墨水加热，使热升华墨水达到一定的温度，让染料从液态转换成为气态，便于进行图像转印。二、气化后附着载体。热升华的专用墨水经加热转换为气体之后，会穿透至物品表面的细缝，热升华印表机就是运用这个原理，等专用墨水冷却后在物体上固定，达到印制的效果。三、调节加热温度，控制墨量。热升华印表机的喷头还有更厉害的功能，热升华印表机的出墨量可透过温度调节而控制，喷墨量的多寡会影响颜色的鲜艳程度。透过 CMYK 四个基础色进行印刷，就可以印制出精致的彩色图像。热升华转印非常简单，且可应用在多种材质上。接下来一生将告诉你透过哪四个步骤就能轻松完成热升华转印。一、印表机设备连接电脑装置。热升华印表机设计越来越人性化，新的设备透过 WiFi 就能连接，不占空间且移动方便。二、输出图像至热升华印表机，将图像制作好之后，一键即可将图片传送到热升华印表机中。三、将图像印制在热升华转印纸。热升华印表机有份大小尺寸，新型的热升华印表机印制速度越来越快， A1 大小尺寸印制完成最快只需1分钟。四、透过热转印设备将图像转印。热转印设备尺寸规格更是大不同，有份大小尺寸，不同商品专用，还有四合一转印机、八合一转印机多种高 CP 值的设备可供选择。客制化热升华印刷的五个优点。一、操作方式简易且快速。热升华转印一个人即可操作，不需开模，只要将档案上传，调整好参数就可开始印制转印纸，能快速处理不同订单需求。二、印刷色彩鲜艳，图像还原度高。客制化热升华印刷是经由气固形态转换而完成，因颜料可渗入物品的缝隙中，不同于其他印刷方式，热升华印刷可印出色彩鲜艳的图像。三、印刷品不会有残胶留存，因热升华的墨料不是印在表面，而是渗入到聚酯纤维中，让完成品的表面不会产生一层胶膜，触感比较柔软，也不必担心高温会影响衣服布料的弹性。四、可印刷的材质广泛，透过热升华印刷呈现出来的色彩饱和度高，多种产品都能使用。使用八合一多功能热升华转印机，即使是高难度的曲面产品都能印制，让设计更多元。五、体积小，操作简易。目前市面上有非常多种热升华印表机设备，大部分的新型设备都有更便利、更人性化的设计，包含清晰的界面、可调整的面板。大部分设备还可透过 WiFi 连接装置，释放更多空间，只需搭配一台热转印机即可将图像完美转印至商品上。带你看四种常见的热升华客制化印刷品。一、文创商品手机壳拼图。手机壳与拼图是文创商品中热门的品项，在拼图上印上与家人朋友的照片或是自己拍摄的摄影作品，都十分具有纪念意义。而手机壳更是人人必备的品项，将喜欢的影像印制在手机壳上，展现个人风格。二、布料商品 T 恤、毛巾。热升华的应用除了聚酯纤维的服饰外，毛巾也是非常多人的选择。透过热升华客制化技术，可做出非常独具特色的布料商品。三、陶瓷类商品马克杯、圆盘。热升华客制化的马克杯、圆盘等商品不仅实用，也可作为展示品或赠礼。透过客制化热升华的印刷方式，可制作出精致价值的客制化商品。四、室内设计瓷砖、石板。热升华客制化印刷方式除了能够印制文创商品、礼品外，室内空间中的瓷砖或石板画作也通通都能印，让创作无所不在。客制化热升华印刷推荐一生，专业印刷技术打造个人风格商品，一生多年的经验帮助您实践您的创业梦。现在就马上填写表单参观各项数位印刷设备。